Hello，我是温娜，今天来吃麦当劳，然后我点这个过年才会有的丁宁招财鼠来宝牛肉的，然后这应该是中薯还是大薯？应该中薯，然后6块麦克鸡块跟那个可乐，还有他们新推出的这个红豆派，直接来开吃。我超喜欢吃这个金银招财鼠来宝的，超好吃。那这个酱，黑胡椒的酱很多。来试试看这个红豆派，红豆馅在比较底下，上面都是皮，有点普通，但是不到难吃。我觉得它的红豆颗粒有点少，都是红豆酱，觉得普通不一定要买。今天吃播就到这里，拜拜。